说新闻又来了，今天又有什么事儿告诉大家呢？如果等不及，现在开始倒计时，好吧，跟我一起数五四三二一。小时候只有三个时期让我兴奋，暑假寒假还有过年，虽然有点冷，暑假天太热，干什么都没劲儿，还是过年这时候有好玩的事儿。过年也就意味着新一年的开始，小的时候总吵着爸妈买新衣，穿新衣过大年，这是大家常说的，当然放鞭炮也是必不可少的。给爸妈要点钱，马上跑到小摊前买几个鞭炮放一下，感觉很好玩。长大后觉得想一生这有什么，但小的时候就觉得放爆炸好玩的。北京出台一项关于春节的政策，全市范围内禁止燃放烟花爆竹了。关于理由想必不用再多说，肯定是跟天气有直接关系的。北边这公安机关将劝导为主，如果不听甚至辱骂劝导人员，将由公安机关依法进行处罚。看来这次的禁令处罚力度很大。现在的天气一天比一天差，雾霾在小的时候几乎没见过吧，现在隔三差五就来一次雾霾，整天呼吸这种空气肯定受不了吧。禁放烟花爆竹这事有利也有弊，可以有效的遏制住污染空气，大家都不放了，空气质量肯定有改善，谁都想呼吸新鲜空气多活几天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过年都要放炮，如果没了炮声似乎没过年的味道。过年嘛就要喜庆点，热热闹闹，新的一年新的开始，怎么能少了炮。禁放令的实施周老友要说的，今年的销量肯定不会太好的，不让市民燃放了还有谁会去买，制造烟花的厂家估计关门了快，小孩子们估计也少了几分乐趣，本该有的过程因为禁放将消失。可不可以有一个这样的猜想，今年不让放以后是不是都不让放，放大炮过大年以后不复存在，没办法大家都很讨厌可恶的雾霾。为了咱们的身体请大家遵守，别像伦敦一样整天生活在雾里头，咱们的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，有个好的身体我觉得比什么都值钱。是在想放炮的朋友尽量少放，要是被抓住了还是丢人一场。周拉说新闻已经播报完毕，如果觉得给力分享一下就可以关注酷流网或者我的微博，明天同一时间千万别忘了。